家住大海吗？管这么宽？我家住大海啊。那我就有听明的了。这么一大盆，这野钓今天发财了。你好，我听别人说这里一天能钓个100多斤。我不知道哎。那你钓多少了呀？我最多一天钓个80多斤的。我这运气这么好吗？我一来你就中鱼。鲶鱼这个是。鲶鱼？你这用什么钓的？用饵料啊。哇，这么大的鲶鱼！这还大。我这个肯定不怕，肯定很好吃。我这么大，我看一下可以吗？哎，我把钩子。好，我帮你起来。我来。你自己钓的还开心。哇，这么大的鲶鱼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，我们赶紧拿装备去钓。喂，那边不能坐。啊？那边不能坐，我打过窝的。你不是坐那里吗？打2个窝。坐远一点。那我坐那边行吗？那边你要多长杆。我要用7.2的。7.2不行了，用6.3米以下的哦。为什么？大哥，这是你钓长杆，我钓短杆，我怎么钓鱼啊？不是这野河，你还管我用多长的杆子吗？那肯定的，等下把我打闭口了怎么办？不是你家住大海吗？管这么宽？我家住大海啊。那我就用7.2的了。你用7.2的，我用石头砸你窝，你用7.2的了。大哥，这脸翻的也太快了。这我们出门在外啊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让着他一点。我们先看万国的南北星，既然是钓鲫鱼嘛，肯定越新越好。水比的话就1比0.8就够了。像冬天啊，我们这个钓鱼一定要先开饵再调漂，这样饵料醒好了，我们漂也就调好了。今天我特意把这个饵料开的这么硬，就是风这么大，肯定是要甩大边，不然绝对抛不出去。今天限制我们是1.0配0.8啊。3号钓钩，这个6.3的猛攻狂刃，看今天风这么大，这么一坨饵料，我能不能钓个几十斤鱼？这大风大浪出大雨，我今天肯定要保护。来了，终于。漂亮，开张了，哈哈！什么鱼？这什么鱼？哇，天哪！开章鱼！哇，这么漂亮的翘嘴吗？这是长得这么漂亮，差一点就比我好看。目标鱼不是你，回去。来，我们继续。哇，这么大的风，起一条鱼，感觉跟起个3、5斤的鱼一样。终于漂亮，哈哈哈！我刚以为是浪打的，突然一个小顿口，有力的顿口，什么鱼这是？哇，是什么？哇，小满鸡！哇，大满鸡！这样的个体已经算是大满鸡了，你们看，这要是这么个皮毛拿去给我妈妈吃，我妈妈得支持我钓鱼，得夸我这闺女优秀。哇，这可以啊，这是我们的目标鱼啊，赶紧下货。来，我们先放桶里养着。好，继续。这个大风大浪钓鱼，就是这个有一点不好，就是这个漂容易误导我们。这个风，这个浪打，看这个漂有点看不是很清楚。有口了，来，终于漂亮！我的个妈呀，又来一尾！哇，这什么鱼？哇，这个冲劲！哇，这条大！哇，这条大！来，站起来都对不起他！这条什么鱼？啊？这是什么？怎么一条小草鱼啊？我的天哪，这野钓这么小的小草鱼！哇，你要看，哇，这么小的小草鱼，我是要它还是不要它了？看，这要不是自己钓的，真不相信这野钓出来。来，不是目标鱼啊，照样放生。等你回去告诉你爷爷奶奶，让他来找我。兄弟们，为了这个大盘计，我真的是拼了！你看这个浪，看这个风，看我这个鼻涕，看我这个嘴动的。有可终于漂亮，哈哈，又来一尾，这什么鱼？哇，这野钓的魅力就是永远你不知道下一杆是什么鱼。这疯丫头
一条小鲫鱼就开心的像个孩子。能，又一尾小板鲫，看，哇，这个野生的皮毛就是可以啊！哎，我们赶紧给它下货，我要钓它的哥哥，这个满足不了我今天付出这么大的代价。我就像冬天里的一把火，呵呵，照亮我的心窝。这冬天钓鱼要多动动，多唱唱，不然的话冷得发抖。Operino 为你放狂，失败的可乐，来，来了，终于有点小啊，这个，咦，又是小奶鸡。咦，这个鲫鱼为什么尾巴是红色的？咦，为什么这个鲫鱼的尾巴是红色的？看，我以为小奶鸡。哎，但是这个鲫鱼我从来没有钓过，它尾巴是红色的，看。我怀疑这个鲫鱼跟鲤鱼有点小故事，你们看，怀疑它的爸爸是鲤鱼，它的妈妈是鲫鱼，所以生出来它一个不理不敬的宝贝。来，赶紧下货，我感觉我那个桶快装不下了，而且那样容易缺氧，我们还是要先下货来。这个大风大浪今天值了。哈哈，又来！咦，这什么鱼？哇，飞！我去！我靠！来，赶紧给它下货，我们继续。终于漂亮，嘿嘿，又来一尾！这什么鱼？我来飞，给它飞上来！我去，又是一个大把鲫！我天哪，这资源太好了吧，比刚刚那条还要大！你看，哇，这条大，哇，这个皮毛可以啊，这个有没有3两？我天哪，这口这么好，怎么都没人能过来跟我抢位置呢？来，赶紧下货，漂亮！我这条刚刚那条给我爸爸吃，大的给爸爸吃，小的给妈妈吃。来，我们继续。走你！哇，兄弟们，这风实在是太冷了，这个风比当初那个高老庄的风还要大。没钓多少就钓这么多，看一下好不好？啊，你看一下好了。哇，钓了好多！兄弟们，刚好我也不钓了，实在是太冷了，受不住。哇，来，我们看一下今天的鱼货，大哥帮我一下忙，谢谢啊。来，倒出来。哇，这白花花的野生的鱼，这发财了，兄弟们！我天哪，还没倒完啊！来，倒完。哇！兄弟们，你们看看这么一大盆，如果以后我遇到这样的鱼情，我是不是都不用去盘老板了？我这发财了！哈哈，那个大哥，你过来抓一点去吃，随便抓，随便抓。那都不好意思。没事，抓，客气。天下钓友是一家，想怎么抓怎么抓，哈哈。多拿点。好。大哥，这些大的都给您啊，挑出来。啊，你看这个大哥嘴都笑得合不拢，哈哈哈。那小的我就都放生了啊，这些大的挑给您。你这钓这么多，你放这干嘛？这没事啊，这么辛苦钓起来，这么冷的天气。这我们钓鱼人都是这留大放小，来都拿去。这些小的我就都给他放了啊，兄弟们。虽然说今天钓了这么一大盆啊，但是还是没有钓到他们那种一天钓100斤的那种鱼货。今天风实在是太大了，我们要早早收工，不然的话我这鼻涕流的止不住了。明天我们再继续来战，来收工了。哎，老板，又过来了。我昨天是意外，我今天一定要钓到你的巨物，我钓不到我是不会走的。算了吧，这么热的天，这么小个的女孩子没力气，不要钓。不是老板，我今天我做足了充分的准备的，你看我带了个帮手。你不一样嘛，都是女孩子，有啥用啊？老板，你是不是很看不上我们女孩子钓鱼啊？你不要看我们俩瘦，我们俩浑身是肌肉。我们两个都钓过大鱼的。
相信哦，不大相信。那老板这样行不行？你看啊，我钱我照样给你，我钓不到，我不会找你退1分钱，行不行？那你非得钓可以的，那付2个人的钱。不是老板，我不钓，我竿子都没拿，我这是帮他不下竿，我们用一个竿。陪着你一起的，就是钓了呀，进去的都要收的。我装备都没有准备的呀。没准备2个人，我谁知道你钓不钓的？在那个湾里，我又看不见。好，没事，老板，2个人就2个人，我试一下。老板，你不后悔啊？如果我们2个钓多了，你也不扯皮啊？绝对不会的，就怕你钓不到了，等下又急。老板，扫过去了，2个人。好，走。我昨天在这里打了个重窝下去啊，今天一大早就接到钓友给我打的电话，说我的窝子前方出现了巨物炸水呀，我一大早就赶过来了，今天还带了一个帮手过来，今天就是我展现真正的钓技的时刻了。来，我们再继续补点窝下去，还是开这一包炒青蛙啊，这里面还有大量的这个粗颗粒啊，这大清大炒特别爱吃。今天我就凑这50加的去，县主直接上14加12，继续8米1的猛攻突击脸，来抛出希望的第一杆，走你，biu下去，漂亮。现在我们就屏息凝神，坐等大鱼上钩。莫阳，有没有信心？非常好吧，加油！我来了，不是大的，我我天哪！莫阳，我这个是大的，我不得了！我七个，我天哪！啊，这条大，看到没有，兄弟们，我一摸这，我的妈！哇！我这条大，我中！抓不住了！哎呀！不正口，开呀！我切啦！天哪！功夫不负有心人啊！2天了，终于进窝了。我总算看到一点希望了。现在我换了一个大的线种，我们继续守。来，走你，biu下去吧。啊，因为我选的这个位置啊是斜坡，打出去之后我们必须要挑一下，给它带回来一点，不然的话永远到不了底。喂，接口了，没有！哇，这么大的鱼吗？我去！哇，这什什么鱼？青鱼吗？应该不是，翘嘴？不知道。我这接口接的直接脱我竿了！我去，来，莫阳起竿，莫阳！来，哇，这下不得了！我打，莫阳！我拿回来。哎，还没出水面。你慢慢溜它。直接脱竿了。那应该不是翘嘴啊，不像翘嘴，不像，我现在还没出水面，来，我上了。除非特别大的翘嘴。哇，我到现在还没出水面，兄弟们，好不好奇这条是什么鱼？直接脱竿把我的竿拉得颤抖。哇，这个耐力挺久的，你看，哇，还在抖，还不上来。咦，又发力了！我又在抖我的竿，什么情况？我今天一定要揭开它这个神秘的面纱啊！看看这一尾是什么鱼，大是不是很大，但是这个冲劲很猛啊，耐力很久，也不知道是什么鱼。哎，出来！哇，青鱼吗？我猜的是青鱼。莫阳，快抄我！抄！来了，来，我上来的，来，快抄鱼！来了，很快，来了！哇塞！别翻滚，我来抄！有你，好了吧？好了，来，上来！我回来了！兄弟们，看！
哇，守了2天了，终于来了一条，不是很大，但是也还可以。来，赶紧给他下货，漂亮了没有？看了，我们合作是真的愉快呀！咱俩就得这个，以后咱俩组队，点赞，放货里，赶紧下货。这一位可以我，走。哎，你先在里面反省一下啊，我去钓你的爷爷和奶奶。哇，好开心啊！来，我们继续。有一句话怎么说来着？有小就有大。来，我们继续。谁来帮帮我啊？我已经没有办法了。今天又是从早上太阳升起钓到这个太阳落下，还是没有钓到钓友口中所说的这种真正的这种门板一样大的巨窝，就钓了几条这种小卡拉蜜。或者你们谁认为自己钓鱼啊，钓这个大物啊擅长的，也赶紧告诉我，来帮帮我，快点！博洋，天黑了，回去吧。今天晚上我请你吃蛋。